那上面看到两个不大清楚的人，因为暴风雪的关系。好，那左边这个画面其实是在一个大岩壁上面，从上面往下拍，有两个人挂在有一个人挂在岩壁上，这边有很多的装备，这边有一个大背包。通常来说，这样的行程他们要拖一个大概50公斤到60公斤的大包包，装他们一整天要住宿的东西，然后往上爬，攀岩一段之后，再把包包拖上来。所以他们行进的时间大概是要正常攀登的3倍到4倍。那右边我们看到的是，这就是他们的装备，没有其他东西，就是赤膊的上身，然后身上带着一些技术装备，就准备要去爬一座山。那这座山是在美国优胜美地的酋长岩，有没有人去优胜美地玩过的？我没有啊，我跟他散一下。那个地方有一个岩壁非常漂亮，它是垂直将近1000公尺左右的岩壁。那个岩壁是美国攀登史上的一个重要里程碑。左边的人他们带了所有东西可以去过夜，所以他们花的时间可能是3天到4天，这是现在的一般的登山爬这座山的时间。右边这一组人，让大家猜一下，同样的路线他们要花多久的时间上去？随便猜。左边的人假设是3天到4天，因为他们背了很多的行动的住宿的东西。那右边的大家随便猜。1个礼拜。豆饼米阳里面看谁有什么？左边1个礼拜对不对？好。通常来说，这是3到5天了。那右边大家，你刚刚有人讲4个小时，好，那又有人讲半天。那目前的世界纪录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这2个人保持的，他们总共行走时间是2个小时10几分。当然他们冒了很高的风险，但是这是另一种乐趣。那现在最近大家看到登山补给站，常常有人就是很厉害几缸背4秀几缸背那个圣明线有那个是他的选择。那我们不代表说跑得快就比较好或者比较健康，那是他自己选择，他想要挑战他自己。那如果是我的话呢，我上礼拜去欧胜走7天，不赞同。欧胜一般通常是排4天的行程，那我多花一点时间上头观光。那刚刚的这几个人，他们提供了一个看法，就是登山的时候有一些原则。那个原则，第一个要安全，要快的原则。第一个要安全，第2个要有趣，第3个才是快。那我们把这句话稍微改变一下，要轻量化。第一个要安全，第2个要有趣，第3个才是轻量化。所以，当你背得很轻的时候，你觉得不有趣的时候，那就不要轻量化。举个例，我们举例一下，譬如说，有人每天吃1块吐司，然后走马博，身上没有背东西，只有背2个黑色大塑胶袋。大家都有学过黑色塑胶袋怎么用，对不对？有吗？好，这样子就不有趣了。你是要去山上享受，所以那就不是轻量化。那还有一个是大家希望爬山，这同样是能够安东军。左边是几年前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摄影的人写了一个部落格，然后大家叫他什么蛙大，女叫青蛙的，很 frog 的。他拍的照片还不错，我也蛮喜欢的。那大家可以看一下，他们都请破打嘛。破打知道是什么？就是挑夫嘛，帮他们在背东西。那这个是我自己去走的，跟另一个朋友2人去走。那我们的背包是这么大，我自己背的这个包包是40公升的，我们走9天，里头还含1条绳子哦。那40公升不是40公斤，对，重量大概是16公斤到18公斤之间，因为那个时候我们还带了一些比较重的东西，因为带了帐篷了。好，那没有绝对好和坏，大家可以选择自己要的是哪一种。如果你希望的是请别人帮你背东西上去，在上头享受，那为什么不想想你在家里享受就好了？
你还可以吹冷气哦，在家里还可以洗澡。如果你要的是去享受山上的环境，你为什么要别人帮你背东西上去？哦，当然啦，就是有的也许身体不舒服，那也想要享受山上环境，那可以请个破的，这很棒。但是如果我们的体能状况都很好的话，我们是不是可以用另一种方式享受，用自己的方式来享受？好，那这个就是刚刚讲的安全第一，有序次之，速度最后。那希望大家能够用这个原则去做轻量化，把最后一个速度改成轻量化。好，那轻量化其实它不是一个很大的标准的做法。那你一直在找到你自己的平衡点，你自己最喜欢的地方在哪里？上头看到几条横线，那第一条也许重量，左边是比较重，右边是很轻。你适合的点在哪边？不知道，你有你自己的点。带的比较重，也许比较安全，但是它有一个平衡点。你如果没办法抓住平衡点，你可能会落入危险的边缘。像我们刚刚讲的2个小时爬完那个大岩壁，它可能冒着很高的风险，因为它没有紧急应变的状况。如果那时候突然下大雷雨、大暴雨，它就没有应变能力。所以他把应变能力放在事前，就是在登山之前，他发现天气好，连续预报3天都是好晴天，他才去爬。这个就是他控管他安全的方法。所以并不是背得轻就危险。如果你能够衡量 ，OK。再来舒适和享乐的程度。刚刚跟各位讲过，我们希望上山去享受大自然，而不是享受家里有的东西。所以不要把家里有的东西通通都带去。最后面是要有趣啊，如果无趣的话，你就不会上山。好，所以希望大家在轻量化部分找到自己心中的那个小小的平衡点。你要找那个平衡点，你慢慢的微调。也许你这一次你发现你要调的比较轻量，也许就是调的要比较安全一点点，都是可以调整的。好，现在讲了这么多，好像都没讲到重点。好，那有没有疑问要发问？其实已经快讲完了。对，后面的全部都是范例和例子，它不是核心的东西。没有啊？确定啊？好，来，请说。我爬山如果带东西，还有下一场。对。有些前辈吧，或是有些学山员，他会质问你说你要带上山，这样子，你会用什么样的态度去回应他们这样的说法？好，那我分享我自己的看法，就是背东西带的少的原则是我自己是安全的状况之下。举个例，我们来举个例，举什么例呢？为什么你不带帐篷，你只带外帐？像我爬长年树高山，我大部分都只带外帐。那人家问我说，因为我睡外帐很好啊，我睡外帐我不会湿啊，我睡外帐我还是很温暖啊，那就够了。好，那当然我自己也碰到比较奇怪的啦，就是前一阵子，现在是不是去雪山要求一定要带 GPS？ 就是入园证上头说要啦，但是没有真的执行啊，我都没有带。我说啊，你为什么没有带 GPS？ 我说啊，为什么要带 GPS？如果去传统路线，我自己的习惯是不带 GPS。那每个人不一样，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也许有的人必须要靠 GPS， 他才有办法定位，那他就必须要带。所以多学一些技术，也许可以帮助你轻量化。也许没有完全回答到你的问题。那我的看法是，这个是自己的决定。那只要我安全，那我不会导致社会大众或者是政府机关或者是第三方的搜救队伍需要来协助我。那这就是一个好的方式，对，这是我的看法，跟大家分享。那也许不一定是好的，不晓得你有没有其他的看法？没有 ，OK， 没关系。好，那刚刚提过了，大家把牛排放在山下，那多上山，多看看我们想要的东西。那多看看东西有很多种看法。左边我放了一张记忆卡，现在有很多人去爬山的时候啊，其实眼睛都没有看到风景，都是相机看到风景。你回想一下，你眼睛能够看到的东西，是不是比你相机能够看到的东西还要多？那为什么我们要用
一个看的东西比较少的，带给你回忆比较少的去看风景。我们为什么不用眼睛多看一点风景？我们是为自己爬山，还是为别人爬山？你拍的照片是为了告诉别人我去过那个地方，还是我去那个地方只是为了让自己沉浸在那个环境之中，好好的享受？这是值得深思的一个问题。那最后一个讨论的重点是，有一本书叫做《极限登山》，我建议大家可以去来参考。如果你想要走技术型登山，或者是远征，或者是比较长天数，你希望你的行进效益会好一点，推荐大家可以去看这本书，叫《极限登山》。那可惜它没有繁体中文版本，这个可能要大陆的淘宝才买得到。但是前一阵子，去年，我发现网络上 Google 就找得到它的电子书了。我们就要告买啊 ，Google 购买。好，那大家可以看一下。那前面有几个章节，我觉得比较重要。后面有几个章节是关于技术方面的绳索啊、钩环怎么用。那前面有一些关于你怎么找你的登山的伙伴，你怎么样做心理的调试，我觉得很适合各位。那如果各位只是想要去散散步、泡泡茶，那这本书就不要看了，会浪费你的时间。那上面讲的一句话是：忍耐是登山的一部分。那我觉得这句话非常的棒，原因是，你有忍耐的山，你才印象深刻。那第二个是我们上山的时候，我们为了要享受更好的环境，也许一点点的忍耐是可以接受的。举个例，上山没有卫生纸可不可以？也许是可以的哦。你只是习惯在山下要用卫生纸，山上的动物都不用卫生纸的，所以我们也可以不用卫生纸。好，那后面一开始我们就要讲一些实例，然后从实例中直接找出一些可能的问题。所以等一下各位有任何问题，随时都可以拿出来提问。如果各位没有提问，就当做大家没有问题，大家很厉害，我就会跳过。来，上面这张表是各位做了问卷调查，我们统计出来的哈。这个是3天的负重，那这边负重我稍微做了一下整理，把没有爬高山的人的资料先集中在这一页，有长天数高山经验的人的资料放在另外一页，所以这一页是大家比较不熟悉长天数登山的人的负重状况。那负重的比例的意思是，如果我是100公斤，我背了30公斤的背包，负重比例是30%。30%，就是我纵轴化的意思。水平是每个人的重量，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人把自己背的背包重量大概是在25%左右，也就是1/4的体重，在3天的高山。那其实从我的角度来讲，各位你们背太多东西了，因为我觉得很重。你们会不会觉得背25%很重，1/4的体重很重？如果我是60公斤，就是背15公斤的东西；如果我是72公斤，我就是背18公斤的东西。对3天而言，也许你想要去泡茶 ，OK。那如果你不要泡茶，你的目的是为了去山上的话，那可能会稍微重一点。我们来看一下比较有经验的伙伴，他们的重量。比较有经验的伙伴的重量大概是这张图。这个是有长天数经验的，那他们的3天的负重的重量大概是也是25左右，20到25之间。那如果说我们发现背到7天的行程，大概重量会拉到1/3的体重，这个是我们学员里头大家的经验。但是我自己的看法是1/4，我会觉得有一点点重量。如果说我们的背包的重量大概在1/3的话，我会觉得它非常的重。这是我自己的看法，每个人可能不一样。那如果说我的重量能够背在1/5以下，我会觉得非常轻松，甚至在山径上可以用跑的。好，跟各位分享这样的概念。那你可以找到自己适合的，也许你的1/4是非常的轻快，你的1/2才是沉重。以后你就可以找到你自己适合的重量。用体重来衡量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那
目前来讲，我自己登山的习惯大概是把重量抓在1/4左右到1/5之间。好，那除非一些特殊的行程，比如说今年年初的时候我去下竿溪，因为是技术攀登的活动，那有很多的技术器材，那我重的大概是到30% 左右，所以当时我大约背了22公斤的背包，里头包含了主绳啊、岩锤啊、岩钉啊、钩环啊、快扣啊这种攀岩的东西。好，那对不起。那我们怎么样从背包里头去看到我们背的哪些东西？大概可以分成2种，一种的话是可以变的重量，一种是不可以变的重量。如果说天数越长，会变得越重，就是多了上面多出来的重量。上面多出来的重量是什么？食物，还没有其他的。食物，除此之外，因为天数变多要用更多的卫生纸啊。还有其他的，护唇膏算不算？虽然每次擦只有一点点，好，我暂时不算。还有没有其他东西？防晒，这都是一点点的，所以大部分可以忽略。所以可以看到，主要大部分都是食物的部分。好，还有一部分就是垃圾，你带上去的食物越多，垃圾天数越多就会越多，所以这部分是变动的重量。第二个部分呢是固定的重量，哪些是固定的重量？睡袋啦、睡垫、背包、雨衣，这些东西都不会变的。好，所以如果说你要走很长天数的队伍，你要把重点放在哪里？变动的重量，因为长天数的时候这个是比较多的，短天数只有1天或2天，你一定要减少哪一个的重量，把重点放在比较固定重量。比如选一个比较小的背包，比如说我今天来这里，晚上我要睡觉，我就带这个睡袋，这个300公克，但是平常的焦山都不会低于18度吧？一般来说，你只要再穿上你的防寒衣物穿进去，我想应该睡到10度的温度是没有问题的。好，所以不同的环境你可以选择不同的东西，所以。变动重量和固定重量的概念有了，你就知道该减少哪一项。好，拍谁 ？OK， 那我们从刚刚负重的评估上头，还是有雪花，但是大家先无所谓啊。我们的统计的资料里面呢，有几位伙伴，同时有3天和7天的。重量填在上面，那我们拿它来做个参考。好，我们来举个例哈，如果说我7天的重量是20公斤，我3天的重量是10公斤，那大家觉得我1天的粮食有多重？我乱讲的，我乱讲的。我7天我会背10公斤。对不起，7天背20公斤，3天背10公斤，所以中间差了10公斤嘛，对不对？所以我背包里头有10公斤是什么的重量？是15，差了4天的食物是10公斤，没错。所以1天的食物就是2.5公斤，可以哈。所以总共去7天嘛，所以假设有6天晚上的食物，先不管预备天。假设6天晚上的食物，所以我的食物总共应该就是15公斤，在7天的行程里头，我没有算错？没有啊，好，所以你的背包20公斤扣掉15公斤，剩下的5公斤就是固定的重量，就是不变的重量，里头剩下来的就是变动的重量，所以我去3天的行程多了2天的粮食，所以就要再多5公斤。没错吧？好，那用这个角度出发，大家可以知道自己东西要背多重。给大家一个参考，我们看一下现在大家背的习惯啊。固定的重量呢要看左边。现在我们知道大部分的固定的重量大概是在从5公斤一直到23公斤都有啊，固定重量，也就是你爬1天的山，假设是高山。
然后假设要住，但虽然没有这种状况，一定要2天才要住嘛大概是23公斤左右。那每多一天大概多少？每多一天大概多1公斤到3公斤之间。所以有的人1天的食物要多3公斤，有的人1天的食物只要多1公斤。多3公斤，我猜里头大概有酒啦、屁水啦，可能他把水加进去了。那因为上头没有讲得很清楚，有跟大家讲不要水，但是也许有人把它算在里面，因为有些行程可能是缺水的。好，那方法大家会算的，大家知道变动重量和固定的重量是什么，所以以后就要从这个角度出发去做调整。各位觉得自己最重的东西是什么？是变动的还是固定的重量？各位觉得？看时间，看时间这是合理的。那大家觉得哪一个是最容易动手开始进行的？变动重量还是固定的重量？钱可以花最少的？变动啊。变动重量，因为食物本来每次都要买嘛，这次吃完了，下回买新的，所以食物可以买比较轻的，或者是带比较少。固定的重量可能要花一点小钱，所以这个时候告诉他买东西的时候，不要花了失心疯买一个那个负重可以负重40公斤的背包那个没有用，因为你背不动那么重，所以我们背轻一点点就好。那最后几个原则，我们要有目的性量化，你要知道你要干什么，然后不要相信厂商说的行销的术语。举个例，大家觉得钛的筷子比较重，还是不锈钢的筷子比较重？大家觉得不锈钢比较重，有人说钛的比较重，好像有人实际称过，钛的比较重一点点所以厂商后来有对，然后锅子，比如2个人或3个人那种泡锅，有不锈钢的，有阿鲁米的，有钛合金的，大家觉得哪个比较重？比较重，比较重一定是不锈钢的比较哪个比较轻？铝锅啊。有人说阿鲁米或钛大家可以去称称看，其实差不多重量，但是其实阿鲁米还轻一点点。所以不要因为厂商说那个很贵，那个很轻，所以它就是好东西，它可能是福利的。然后出发前检查背包，就是刚刚跟各位讲哪些东西是不要的，哪些东西是需要的，事前先计划，不断修正。事前计划包含看记录、读记录，那边需要什么样的器材。如果那个地方不需要背水，你需要准备那么多的水袋。如果那个地方需要背水，你就必须要多准备。如果那个地方有山屋，你也许只要外帐避难；如果那个地方没有山屋，你可能需要帐篷。这是各自己的选择。最后每次都去尝试，也许有些东西可以稍微改变一下，也许可以变轻一点点，也许可以变重一点点，可以提升一点舒适度。你只有试了才知道，你没有试永远不晓得。举个例，这个睡袋，它18度刚各位讲，但是我从来没有在高山上使用过它。所以我上回去爬山，我就带他去欧胜试试看。那因为我怕我会冷死，所以我就多带了几件保暖衣物如果说修电也行，可以全部穿起来。所以这个是我尝试的方法，各位也可以用自己的方法来尝试，但是在安全的状况下去尝试。那最后留下记录，你每次去爬山完之后，你就会留下一个表格，就是你这次爬山的重量，你食物的清单，每一次做调整。你这回知道太重了，或者是太饱了，你下回才知道怎么调，而不是用感觉。我上回搞比安尼敢若一更小包较济一个，可能较减一个，也许可以调整一下。那最后确定自己是不是把家里的习惯带到野外。好，下面是问题讨论。但是在问题讨论之前，跟大家介绍轻量化最重要的东西要哪一个装备？先买什么装备？大家觉得轻量化？如果要买装备的话，背包。背包，因为背包一买那本来2.5公斤变成1.5公斤，然后马上掉几 kg。还有没有其他的？磅秤。秤，对，我建议大家先买秤，买一个小秤。这个小秤不是我的，我跟小兰借来的。小兰说这个秤才卖199而已，所以199帮助你一辈子轻量化。可能要换电池啦
啊，你就买没有电、不用插电的，那可能就不必换电池。199用一生，好，那买秤为什么？出门之前把所有东西都称过一次，那你会留下一个装备清单。那个装备清单以后只要打勾，这个腰带、这个腰带、这个腰带、这个腰带，把它全部加起来，就是你这回的重量。你每次就会检查这个东西是不是多余的。当你看到一条裤子是600克，一条裤子是400克的时候，你会选择哪一条？你就选择400克。如果它们的保暖能力是相同的，但是600克可能比较漂亮，比较有秀灰，或者是上头有特殊的图案，也许你比较喜欢。这个就给大家自己选择。好，那后面开始就是一些讨论，那这些讨论会带到一些重点，那这些重点我们再根据里头讲的，再去讨论更细的东西。这些都是大家的疑问。我先回上一页，有没有人觉得我不该讲出是谁那个提这个问题的？有没有会不好意思的？会不会？不会觉得不好意思的，麻烦举个手好不好？不会觉得不好意思的，好了，行吗？会觉得不好意思的请举手。没举手的请举手。好，没举手因为都睡着了。